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艾尔 L， 我是艾尔。你们骑车的时候有没有觉得 Rebel 原厂的灯不够亮？我是有一点这个状况啦。我自己出去骑车啊，蛮多时候是从白天骑到晚上，然后有时候在山路上，山路没有路灯，甚至于是像上一次跑五指山，遇到这个五指山好天气白天，可是山上却起大雾，看不清楚这样子，然后五指山的弯道又很弯，类似这样的状况，开始发现说原厂的大灯对我来说好像有一点不够亮了。最近我接触到蛮多车友跟我分享说啊，艾尔你那个大灯不够亮，一定要装雾灯啊！你出去骑车骑久了你就知道，一定会遇到这种天黑啊或是有雾的状况。其实我蛮久之前就听过蛮多车友给我这种建议，然后我都跟他讲说，我不可能一个人晚上出去，因为我怕黑，所以我一定会跟车队。现在我发现我更偷懒了，因为我跟车队出去只骑我的车，我就说，你们载我好不好？车放着，然后你们载我，这样我就可以不用晚上骑车，因为我觉得晚上骑车我看不太清楚。但是骑我车的车友就会说，你的车有点不够亮，大灯照的范围不够广，等等之类的问题就慢慢的浮现了。其实美式的 Rebel 啊，它蛮适合装保杆的。如果你有这样保杆的人，你可以把雾灯装在保杆上，像我是原厂，也可以把雾灯装在车前轮的地方，基本上就是照地上。在找雾灯的时候啊，我大概整理了几个重点，就是要有黄光、白光跟黄白光同时亮这3样功能。接下来大家就已经知道说，我已经找到一个我心有所属的雾灯啦，那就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我找到的是这款卡西提的鱼眼超广角雾灯，它是3段外挂的，就是像我刚刚讲的，它是有白光、黄光以及黄白光同时亮。它的话呢，有这个业界最长的保固，就是有2年的保固。卡西提的雾灯其实已经有非常多车友安装过，你也可以选购更加防水的强化线材，在这边可以做另外的加购。开关问题的话呢，则是有2个选择。Rebel 的话，它其实有后视镜的开关，可以夹在后视镜那边，或者是夹在你的车把手的地方。这次我还没有决定要装在哪里，等一下到车行的时候，我来请老板帮我放放看，看哪边比较顺手。它的体积呢，算是最小的一台，然后照射范围呢，也是最广的照射范围。所以我就想说啊，那既然它已经有这么多标榜最厉害的地方，好像没什么好选的，就它了。然后大家关心的验车问题，就是会不会这样改变车子外观啊？会不会验车验不过啦？其实是不会的，这个是可以合法加装的雾灯。然后我发现它的外壳上面写说，它除了重型机车之外，它可以外挂汽车、电动车来当它的辅助大灯欸，所以烤肉的时候也可以夹在那边，照亮我整个广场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打开看看，进行开箱。里面有线组螺丝工具，这个应该就是固定灯的位置的。这样子一盒是1颗，可以固定在你想要固定的位置上。比如说我刚刚讲说前轮啊，或者是固定在你的防撞杆上面。这里4个对4个，就这个接这里，这里的里面长得不一样，所以这个应该就是接到开关吧。然后另外呢，它也有附上保卡，保卡这边都有一个保固号码，可以扫描 QR code 登录保固，有2年的保固。那我想来看一下我们的强化电线组合，它有机车专用跟汽车专用。我来看一下强化电线包含了哪些东西。这个的话呢，它就是2条长的，是给左右2个雾灯，然后这个就是接到车子的，这个是接电瓶正负极。有这个垫片的。那如果你也是跟艾尔一样，就是只负责买，然后拿去车行装的话，建议大家可以跟信任的车行来做安装，这样子在后续的保固上面才比较不会有问题。它的体积真的很小拿起来大概我的手掌的这个大小，这个宽度。雾灯的正后方就可以看到有一个小型的风扇组，所以它本身就有内建风扇，可以帮助你的灯具散热，让你的灯具使用的寿命时间更长久一点。那它也标榜着它有这个 IP67 防水防尘的功能，所以连标沙都可以，是不是？因为标是防尘嘛。我们来看一下2种开关大概长什么样子好了。这个它写管夹开关，所以是夹管子的，看到那个弧度大概就知道了。这样子，这2个开关，还算蛮好按的，还蛮可爱的，圆圆的这样，然后应该是夹在你的管子上面。我懂了，它这就是左右，这就是开关的，短的接开关，
长的接雾灯，这边接电瓶的正负极，就这样简单。只是我不会把车子拆掉，我不知道怎么去到电瓶那边，所以还是要靠专业的。那这个呢，它是夹后视镜的，这个感觉也蛮简洁的耶。这样子锁进去，这个是直接在后照镜上面。开关基本上外观都是长得一样，我觉得主要就是在装在哪一个位置，你手比较好去按。一般是装左手还是右手？方向灯在左边，所以应该也是装在左边。所以到时候我们来看看放在车上哪一个比较顺手、比较好看，或者是考量你的手机架啦，或者是你现在车子上有一些 USB 的充电座啊，你可以去评估一下，看你要用哪一个装，位置可以让大家自己做选择。最后，我决定把卡西提的雾灯开关放在左手边，也就是跟方向灯同一侧，选择放在后照镜的端子上面，所以锁在把手上的感觉看起来非常的简单干净。操作开关的时候，也就是用左手的大拇指就能够轻松操作。如果你要切换，那它就是照着这个顺序，你就是开1次、2次、3次这样子，有点像在切换家里面的电灯一样，去做多次的按压。开启白光，第一个模式白光，黄光比较远，白黄光同时的。安装完雾灯之后，除了我自己实际的骑上山路，夜晚看一下它的灯光亮度之外，我也有请车友骑在我的前方，感受一下灯光会不会太刺眼。以车友的反应来说，目前都是可以接受的。当然也要提醒各位车友，如果考虑要安装这一组雾灯的话，记得先把雾灯就是往地上打一点，避免到时候前车会有不舒服太亮的状况。对向有来车的情况下，就不要开启雾灯，务必遵守使用方式，让大家都有更安全的用路权利。建议大家就是白光就是近灯，照你前方的使用就是用白光。如果是使用黄光的时候，建议就是在已经起雾的状况下，想要照远一点的地方的时候，你就可以使用黄光。那如果你遇到起雾又下雨、路况不佳的时候，建议就是黄白光同时开启。那在使用这个雾灯远灯的时候，也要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我们务必要保持用路人的一个共同默契。当你发现对向有车的时候，请把你的雾灯关掉。或者是把你的远灯关掉，让对方的来车不要眼睛不舒服。甚至有些对方来车，他可能是下坡上来的，你是上坡下去的。天哪，你那个灯照到他根本看不到路，然后他过弯看不到路，他不知道要往这边弯，到时候如果他直走就非常的危险。所以建议大家，如果看到对向有来车的时候，一定要把这个雾灯关掉。不管是不是骑 Rebel， 有没有保感，其实都是可以使用去做安装外挂，并且是合法安装的。如果你有需要的话，可以在影片的下方资讯栏，我们有放上购买的链接。提醒大家，这个购买链接上面的是1颗，就是你一次买这样一组是1颗，所以如果你需要左右2颗的话，记得把数量调到2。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大概就分享到这边啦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